中华火车头是中华市真重要的门面。多年以来，因为交通动线较乱，互民众的感觉毋是真好。为了让游客甲在地民众出入火车头的时阵更较方便，中华市公所将要进行火车头头前的广场甲周边交通动线的改善，互人车出入更较安全。中华市长林世贤表示，中华火车头逐工出入的人次高达3万人，到假日的时阵，确实人甲车非常的多。经过做解讨论了，提出3大政治重点：计程车招号区重整、设置行路的人专用灯号，以及火车头头前道路3线通行明确化。有3个重大改变，第一个就是计程车司机的接送计程车司机过去在这里，他都要到前面去揽客以后会单一的进出，所以计程车司机不需要再揽客了。第二个，火车站前面的这个原本只有两条动线，我们会让3条动线完全畅通，所以这里的人行道这里的有一个路沿石，我们要往内缩，这边也要往内缩，不要再有在这边有停车的，已经有一个很好的停车场了，需要做停车的要到停车场。第3个改变是对于人行的尊重，所以整个火车站前的号志灯会做整体的调整管理，会同步的做管理，同步红灯是统一红灯的话，那行人会畅通无阻，所以这行人跟车辆会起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协调，就会该行人走的时候就行人走，该车辆走的时候就车辆走，不会停顿。所以这3个改变，我们希望第一步带给火车站一个新的改变。年底跨年假期将要来到，为了提供观光客甲返乡的民众伫路途顶面会当顺利，中华火车头头前的交通动线改善工程将赶紧改善并且完工。新中华新闻李明宏中华采访报道。